Hello， 大家好，我是建家博。今年的 MSI 季中冠军赛上 T1 战队遭受了惨痛的失败，在联赛保持全胜的情况下 ，MSI 上被安安 G 以3-2的比分击败，未能拿下这次争议性极大的 MSI 的冠军。在没有实现预期目标的情况下 ，Faker 以及一众的 T1 选手，包括教练，都遭到了 LCK 观众们的大量攻击。很多 LPL 观众不知道的是 ，LCK 观众的攻击力是非常强悍的，很多会付诸实际行动。近日就有一个关于 T1 法务部重拳出击的消息公开了，针对辱骂 Faker 的行为和论坛，将合法保护 Faker 选手不受舆论攻击。本次 MSI 上 ，Faker 选手在总决赛最后一局的表现非常差，连续阵亡4次，导致队伍直接输掉比赛。同时在赛后采访中谈到了关于 Ping 的事情，还说本次 MSI 上没有令他印象非常深的选手。再看一下数据表现 ，Faker 本届 MSI 的伤害占比排名所有中单的倒数第2位。客观分析 Faker 本次 MSI 的表现确实不好，加上输掉比赛之后的态度不能让观众满意，因此 Faker 不仅是在 LPL 这边遭到了观众们的疯狂调侃，在 LCK 也是遭到了大量的攻击，而且 LCK 观众们针对选手的一些言论比 LPL 还要更加凶悍许多。在过程中 LCK 那边的观众直接设立了一个专门辱骂 Faker 的论坛，被 T1 的粉丝举报后，俱乐部的法务部通知了那个热门的社区论坛，要求在规定时间内删除所有辱骂和对 Faker 恶意评论的帖子。之后这些帖子被全部删除，这个论坛用来专门攻击 Faker 的板块也被直接关闭。这次的重拳出击取得了比较好的成效。这个事件过后，很多韩国的观众开始调侃 T1 的法务部，称 Faker 在韩国确实是有特权的，其他的选手能骂 Faker 不能骂，而且骂 Faker 有可能会被发律师函告上法庭的。还有就是关于对 Faker 的恶评，即使被关闭了，也依然无法阻止网络舆论对 Faker 的攻击。还有就是 LCK 的很多其他选手也被开设有类似攻击选手的论坛板块，但是只有 Faker 所在的 T1 发动了肃清行动。很多 LPL 观众也抱有相同的观点，专门设立的攻击板块让人们想起了抗压吧，用来黑 WE 而创建的论坛。其在创立之初，里面的言论也是极其凶狠，但并没有受到处理。当然近几年抗吧没有之前那么暴躁了，但相比于其他论坛还是攻击性比较强的。还有就是很多观众提到 Faker 遇到演员的事情， Faker 每次遇到演员并且在直播过程中表示不满，韩服都会进行大量封号，被杜茵币暗示为有特权的选手。因此这一次 T1 重拳出击的行为其实并没有得到好的评价。阿博因为不知道那个所谓的黑 Faker 的论坛板块里面观众的言论是什么程度的，是否带有比较严重的人身攻击、脏话攻击，甚至诅咒攻击。如果是带有这些性质的侮辱性言论，阿博认为 T1 法务部这样的行为是有必要的。之前在 LCK 的论坛上曾经有一张比较离谱的图片，就是小虎牵着一条宠物狗，狗的头被换成了 Faker， 这就属于比较极端的辱骂行为了。虽然说黑 Faker 的言论无法杜绝，但是挑一些言论比较极端的言论进行针对，还是能起到一些效果的。这里也比较建议其他的选手，如果也遇到类似的情况，法务部也应该主动出击保护选手。LCK 那边的比赛明天也要开打了，大家也都想要看看在 MSI 上没有拿到冠军的 T1 战队在回到 LCK 之后还能否拿到第1名的好成绩。而在这个过程中却出现了一件令观众们非常惊讶的事情，就是 LCK 的一位元老解说选择放弃解说 LCK 职业联赛，而是直接去解说 LPL 的韩文转播流了。 LCK 那边盛行前辈文化，这一点大家应该都是知道的。在 LCK 赛区，年长的工作经验丰富的人，不管是选手、教练还是解说等，都是有着比较高的地位，受人尊敬。大家比较熟悉的韩国赛事主持人和解说咆哮哥就是这样的一个人。除了咆哮哥之外，还有2个元老解说，其中一个是之前和大家经常提到的 Cloud Temper，
经常会在直播的过程中和观众复盘比赛。这个解说给人留下比较深刻印象的地方在于，他会以非常客观的方式分析中韩赛区差距，会在比赛之前提醒大家 T1 没有那么强，输给 RNG 是正常剧本，希望观众不要觉得现在的年头 LCK 赢 LPL 是应该的。也因为一些原因 Cloud Temper 也会经常性的遭到观众爆破。而最后一个解说名叫金东俊，就是今天我们要说的人。右二 LCK 最新消息显示，金东俊将不再解说 LCK 的职业联赛，而是会去解说 LPL 的韩流文化。原因是金东俊遭到了来自 Faker 不理智粉丝的网暴。现在在 LCK 赛区， Faker 粉丝俨然变成了毒瘤一般的存在。LCK 这次再次爆发的内斗也令 LPL 的观众非常惊讶。正常来说 LCK 的观众应该和 LCK 的队伍包括解说站在同一条战线，但是输给 RNG 后，各种乱象都出现了。元老型解说也不敌数量庞大的 Faker 粉丝，其战斗力之强令人惊叹。据说 Faker 粉丝对金东俊的不满由来已久，因为是金东俊不喜欢说 Faker 的 ID， 关键是不知道金东俊不说 Faker 的 ID 是否出于对 Faker 的不满，但在解说中没有出现一些比较针对性或者偏向性的言论。这个事情的离谱程度已经远远超过了大家的想象。如果放在 LPL 赛区，就可以类比为是名人堂的解说米勒或者娃娃被某个粉丝群体喷到不能解说 LPL， 只能去解说 LCK。 试想一下，对于解说而言得多难受，承受网暴后不能解说自己的赛区，还是个元老，就这样被搞了。 LPL 的很多观众之前会各种拿某个粉丝群体开刀，创造了各种杂的极端粉，并且认为叉叉的粉丝最离谱，叉叉粉丝最无脑。但实际上和 Faker 粉丝相比，这些 LPL 的粉丝群体都是小巫见大巫了。阿博认为 LPL 的很多粉丝群体战斗力再强，最多可能也就只是网上说说，但是 Faker 粉丝可不太一样， LCK 那边的粉丝可是会寄刀片的，还会给基地送花圈的。之前 Faker 在 T1 队内疑似遭受了不公正的待遇，比如金睛珠事件、宝马车不让 Faker 坐事件等等，都曾导致 T1 官方遭到大量攻击甚至威胁。现在电竞饭圈化越来越严重，尤其是一些无脑跟风的粉丝，在网络上大肆发表抹黑言论，甚至上升到对选手和其他人的人身攻击。在这里阿博只想说一句，大家关注比赛才是对选手最大的支持，做一个理性的粉丝。